和平圣火照耀世界。中华唐蜜代表团应邀参加尼泊尔国际卫赛节，践行佛陀教导，化解世界危机。21日午夜，还在旱季中的蓝毗尼上空突然狂风大作，电闪雷鸣，一场突如其来的滂沱大雨一扫炎炎酷暑。大雨一直延续到清晨，才逐渐变成蒙蒙细雨，蓝毗尼大地笼罩在袅袅的雾霭之中，如梦如幻。干涸的小河长满了雨水，皴裂的大地开始泛绿，到处是欢叫的鸟鸣，清新的空气，葱茏的绿树和绽放的鲜花。到了上午十点，雨渐渐停了，阳光透过薄雾，圣园欢腾起来了。成千上万的人带着虔诚，带着喜悦，成群结队从四面八方向蓝毗尼圣园涌来。阳光明媚，风和日丽，蓝毗尼大地披上了一层节日的盛装。人们穿着整齐的衣服，戴上美丽的花环，孩子们唱着歌，欢喜雀跃，老人们心情舒畅，步履欢快，僧人们吹着长号，敲打着锣鼓，到处是欢声笑语，洋溢着节日的快乐。卫赛节庆典大会在蓝毗尼圣园隆重举行，来自世界各地的政府官员、佛教界人士和当地民众数万人参加了当天的庆祝活动。作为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深知佛法对当今世界的现实意义，每年卫赛节他都会号召全人类学习佛陀的慈悲与智慧。庆典大会上，联合国特别代表克雷格·桑德斯先生首先宣读了潘基文先生发来的贺信，佛陀宣讲的众生平等、寻求正道以及万物互为因果的法则，不只是提供给学者辩论的抽象概念，更是佛教徒和其他人走向更加美好生活的践行指南。值此卫赛节之际，让我们跨越不同的种族与信仰，培养同一种归属感，全球大爱，利益人类共同未来。美国历来重视宗教凝聚人心，促进国家外交的作用。今年卫赛节，奥巴马以总统名义发来了美国历史上第一封卫赛节贺信。他说，在全球的寺院里，佛教徒利用这个时间礼佛，并彰显智慧、勇敢、慈悲等美德。通过参加这些谦逊的活动，那些坚守佛教光荣传统的人们对世界文化和宗教的多样性做出了贡献。正是这种文化与宗教的多样性才塑造了我们共通的人性。大会还宣读了英国首相卡梅伦发来的贺信，接着各国使节僧众代表先后发言，最后奥利总理和比迪亚总统分别致辞，感谢前来参加卫赛节庆典的各国嘉宾和国际友人。奥利总理致辞说，联合国关于庆祝卫赛节的决定给我们提供了向世界展示佛法永恒教义的平台。蓝毗尼不仅是佛陀诞生的地方，更是生命的源泉，它是成就圆满觉悟的摇篮，更是洗涤人类灵魂中无明的智慧之泉。奥利总理表示，在这个物欲横流的世界里，由于欲望和自我放纵，人性正在从心灵和灵魂上消逝。我相信本次卫赛节将会找到途径来解决人类面临的苦恼和不满，并会帮助我们勇往直前地走向和平、人道和非暴力。最后，尼泊尔文化部长普克哈热宣读了41个国家与地区的代表共同起草发表的蓝毗尼宣言。宣言致力于执行联合国颁布的所有与蓝毗尼发展相关的决议、计划和方案。
敦促国际社会依据佛陀的智慧与慈悲，通过对话、合作与相互理解，促进世界持久和平。为达成上述目标，宣言还要求世界各国将佛陀的圣迹以及教育等内容编入学校课程和其他相关的宣传资料，以便更好地让世界了解佛陀的教义。